在台湾，桃园师范中就有人离开亲戚朋友，出境去到南澳一个世界，一群人认识，被看透上，同时过后，很勇的来面对自家的人生课题呢。金钟殿下李思燕，累积生命温暖人心的作品。出境事务所原创剧本，也下戏时伫国泰书店买哦。